我的洗澡水不就很鲜了吗？空姐头就是堆堆堆，推推推，堆堆堆，推推推。好，推起来了，后面追进去了。尝尝鲜不鲜？可能只有一股沐浴露味道吧。然后再喷点发胶，疯狂固定，这就是空姐头了。真的就差点发胶固定，我这个是标准的空姐头。不信你们远点看，如果这里发胶固定的不会蓬起来哈，是不是前面高高的？好，你们看后面，对吧？对，你要睡觉了？好吧，那我差不多也要睡了。今晚空姐主题啊，我刚刚在玩我的头发，我做了好多搞笑造型了。小懒你来了，谢谢你的闪耀星河，谢谢你的守护。以前的女人在古代都讲究把头发盘起来，但是现代女人却讲求一个解放、自由、天性，披头散发。到底哪种才是真正的美呢？你们觉得呢？你们是喜欢现代的女人披发，还是喜欢以前的女人把头发很精致的扎成一些各种精巧的发型呢？告诉我你的答案吧。谢谢你的星光闪耀。我的脸才是答案哦，好机智啊！猪猪哥，怎么样？过0点的守护任务完成了吗？要把今天的任务先今天完成吗？哦，平时1天5毫升，今天直接给我10毫升了，是吧？好，也不是不可以，只要你身体受得了。啊，谢谢你的花。啊，芳香扑鼻，啊，我喜欢，好看，好看，喜欢什么？19726啊，还差这么多，可恶的抖音！我喜欢礼物，你15级了，好厉害，干巴的呀，好厉害！谢谢你守护我，一直以来谢谢你。我喜欢什么？我喜欢礼物。我喜欢礼物。下周我不想去了，老王山。下周我不回家，我不回家，我要专门跑去6支爬山，爬完又回来。什么立场最敏感？哪里最敏感？讨厌，你明知故问，还立场最敏感。突然发现什么？现在朋友圈广告真的很多的，所以出现了折叠功能。现在朋友圈生态不行了。你们现在还会刷朋友圈吗？我都不会哎。但是我还要天天发朋友圈广告。啊，我之前的号也是这样，后来我的朋友渐渐不给我点赞了，于是我赶紧建立了一个分组，不然我会失去我所有的朋友。他们每个人都会屏蔽我的，我不能失去我的朋友。天天发广告，会让自己的号坏掉的。到时候给我免费算一卦，谢谢你。好的。既然这个周末不爬山了，我要把我的行李改变一下，把我的瑜伽裤薅回来。真的很讨厌。
兴致勃勃的准备，失望，死天气，坏天气，超级狗屁烂天气。你去睡吧，亲一下。收获满满的一天。大门，不要外露了那些丑图。香香的瑜伽裤，完了。拜拜，米娜桑。拜拜，小丁。小丁，你今天都不亲我。娟娟，你也晚安吗？晚安，娟娟。去群里发丑图。既然不爬山，我要穿漂亮的衣服出门了，管不了那么多了。你也去发，好，你也去发。嘿嘿 ，Go Go Go， 拜。你们敢发 Go Go Go， 我就敢打你们屁股。